Hello， 大家好，我是蚁人。在今天早上已经讲了国服的11郎之后，接着我们要讲国际服的11郎了。首先第一个王国就是1365，那可以看到前10的排行榜上几乎都是365的玩家，但是中间穿插了一些1364的玩家，就变成他们有些玩家的排名就往下压了。如果是把那1364的2位玩家给移除掉的话，可以看到其实刚刚好365的玩家是可以排进前10的，所以才会看到第11名的玩家跟第10名的玩家其实分数是很接近的，就连第12名的玩家分数也是很接近，只能说这2位玩家是真的很可怜了。原本可以拿皮肤的，但是最后被人家抢了。接着是1034的排行榜，但是你们可以发现到他们这边的分数是真的很离谱，只有1000多万到2000多万而已，正常玩家都可以提升的战力。也因为这样子呢，其实你们现在看到的分数是有变动的。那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分数。根据这里的分数来看的话，在第11名的玩家应该也是来自1040的 Power， 第10名的战力从原本的1500万左右变成1600万，从原本第12名的玩家提升战力变成第2名，原本他的战力是1300万，提升到变成2000万了，就是因为他提升的战力把下面的玩家给压下去。接着我们来看1175的排名，这里更加离谱，你们可以看到他第10名的玩家甚至1000万战力都没有。只能说国际服登峰造极皮肤真的是太好拿了，分数这么低，而且咪咪也算是赚到了。你们可以看到他2个账号加起来才6000多万的分数而已，就可以拿到2个皮肤了。不过你们可以看到第10跟第11名的玩家其实分数都很接近啊，不过也是来自同一个王国啦，估计他们也是不想要去抢这个皮肤，所以分数才这么接近。那你们说这个王国有11郎呢？其实也不算是，因为他这个分数我觉得只是完成基本的一些分数，拿到奖励就算了，而不是为了要去抢皮肤。而且这边就算是11郎的话也不会太吃亏，因为分数真的太低了。下一个王国2268 AD 拿第1名，但是他这里的分数呢其实也并不会太高，就5000多万左右而已。那可以看到第10跟第11名的玩家其实分数也是挺接近的，就相差个大概300多万左右吧。不过也可以看到是来自同一个王国，所以挤不进排名也算是正常的。不过以先锋王国来说，他们这边的排行榜分数呢确实是算很低了，然后大部分玩家都是来自2268。下一个王国2429啊，这里也是出现了11郎了。那你们可以看到11郎的分数跟第10名其实也是挺接近的，然后前面的排名也是大多数都是来自2429的玩家，他们应该也是有内定，可是中间穿插了一些其他的玩家在里面，有2位玩家是来自不同王国的。那其实2429还蛮多有钱的大哥的，所以他们要拿皮肤我觉得不是什么问题，只是看他们要不要去抢皮肤而已。但是这里的11名是真的很可怜啊因为他跟第10名的分数很接近的关系，再看跟第12名的分数是相差蛮远的你们就会觉得在第11名的玩家就有点可怜，有点搞笑了。接下来2429这个也算是我看过这么多个王国里面最夸张的。夸张是什么呢？并不是他们的分数，而是这里的账号。这里前10的排名有7个都是 Arvix 的账号。是的，你们没有听错，这个人就是真的这么有钱那其实他最近把一些其他王国的账号都移民过来2489了，然后再加上2489其实也是有一些玩家都已经移民离开或者是弃坑了，就变成这边王国基本上他是没有对手。之前排行榜上面还会出现爸爸，但是因为爸爸已经移民离开了，所以这边排行榜基本上都是 Arvix 的名字。而且你们不要以为 Arvix 只是抢一次登峰造极而已，几乎每一次登峰造极都会看到 Arvix。就比方说吧，在上次登峰造极的时候 Arvix 就已经用了66年的加速，这个是全部账号加起来。至于这一次我没有计算其他王国 Arvix 的账号，我只是计算这个王国2489 Arvix 拥有的账号都已经58年了。当然我相信有一些玩家会说，哎呀，他这些账号每天这样子去打城寨什么之类的都会拿到加速，但问题是你们要知道他这边提升的分数平均一个账号都需要花7到8年的加速，正常玩家是不可能会这么快就拥有这么多的加速，也就表示说每个账号几乎都是 Arvix 去负责氪金的。而且你们要考虑到他这些加速并不是只是拿皮肤而已，还有包括打仗需要用到的加速。
资源也是要另外去购买，所以说 Arvix 真的你没有办法想象他的钱包到底有多厚，只能说贫穷限制了我的想象，我永远想象不到 Arvix 到底有多有钱。所以说你要在248这边跟他们抢排名基本上是不可能的事情了因为这边全部都是 Arvix， 你就算抢赢了一个 Arvix， 前面还有好几个 Arvix， 而且根据情况来看他们应该也是有内定的，所以可以看到第11名的玩家也是放弃了这边分数相差1000万左右。下一个1226王国，那你们可以看到这边分数也是非常低的，平均就大概2000万左右。但是你们不要以为第11名玩家他就是第11名了，因为在最后一刻他是已经把战力提升上去，把原本第10名的玩家给压下去了所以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不到最后一刻你都不能松懈，你随时都会变成第11狼。下一个就是1093，那你们可以看到1093这边的排行榜也是真的很低，如果是以先锋王国来说的话啦，而且93这一次他们登峰造极的时间也是很好，因为他们这一次是 MGE 登峰造极，还有包括前置第2阶段全部重叠在一起了，所以严格来说他们这一次提升战力是真的不亏。但是就如我之前的影片所说的一样，其实他们提升战力的玩家真的不多，他们是因为人很多同时一起提升战力的关系，所以才会看到他们在第2阶段的时候反超960了。那你们可以看到第11名的玩家虽然他变成第11名了，但是我觉得不是很亏啊因为他们分数太低了。你们也可以看到11名以下的玩家其实战力也是很接近的，所以我觉得如果是国服的玩家看到国际服的排行榜应该会觉得很嫉妒很心动了，为什么你们国际服的排名全部都这么低分数？而且我要再次强调，这里是先锋王国，这里好几个先锋王国都是这样子的分数。而且第1名的玩家其实他提升这个战力也是提升太多了，没有必要提升这么多，他提升4000万到5000万左右其实都已经足够了。不过因为他们要开始打仗了，所以提升多一点战力是很正常的。接下来最后的压轴就是960啊为什么说是压轴呢？因为我还没有开始做影片之前呢，在上一个影片讲国服的登峰造极就已经有看到不少的玩家在我的评论区那边写了，没错，960的11狼居然就是Civil本人了那其实你们可以看到他跟第10名的战力其实没有很接近啊，相差一个2000多万。老实说他这里分数落差这么大呢，其实他也不算是很可惜，但问题在于960这一次登峰造极的内定排名呢是有他的名字，但是他没有办法拿到皮肤，再加上平时集结都是由他开的，所以他拿不到皮肤其实还蛮多玩家在意的，所以就只能变成这样子啦。但你们可以看到第10名的战力跟下面的战力其实是相差还蛮远啊。至于下面的战力会比较接近，是因为刚好也是在第2阶段提升战力，你们也可以看到我的名字在下面，但是我并没有想要去拿皮肤啊，这个只是单纯第2阶段的提升战力而已。那其中捣乱的玩家就是第8名的 Baby Shark， 来自1956。其实他提升这个分数在其他王国都可以拿到第1名了，但是因为这边是960啊，所以他们平均提升的分数会比较高一点。不过其实这位玩家还蛮大胆的，明知道这边是960，蛮多玩家会提升战力的，他也敢去抢皮肤，并且960这里也算是少数王国中有1积分的王国吧。不过这一次好像是960第一次不是前10都是来自960的玩家，之前有遇到有一些玩家进来捣乱了，但是最后也是把那个玩家给压下去了。以上就是国际服登峰造极的排名啦。那其实讲真的并没有像国服那么刺激紧张，而且国际服的分数普遍都比较低一点，甚至这一次国服第11名的玩家都删除部队了我是真的觉得国服的节目效果好很多。那今天的报道就暂时播报到这里啦，希望11狼不要太伤心，再接再厉准备下一次的皮肤，但是也要小心变成我影片中的11狼哦我们下个影片再见。